现在找到真相的话，啊，我不就要进监狱了吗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让我想一下，让我想一下。啊，突然想到一个好方法。工作丢了。要是没有他，就可以解决一切了吗？我只要拿这把可爱的小东西，架在他脖子上，只要他一叫，那他不就消失了？这样我也不用进监狱了啊！我好聪明。李宗勋，你怎么没事突然来找我啊？发生什么事了吗？我就刚好隔壁经过而已啊，顺路来看你啊。哎呦，那么感动啊！平常都不来找我。你还记得吗？那时候我们去补习班的时候啊，就我们去吃那个北车意大利面呢。对啊。哦，我超怀念那一位的。好吃，好吃。意大利面，我每次跟老板说我要再加面的时候，老板还会说好好好，超赞的。哦，超赞的，对了，我最近刚买了一辆新车，你要不要跟我去停车场看啊？等一下顺便载你一起去，我们一起回顾一下高中那个好滋味，要不要？好啊，我觉得可以。好啊。那我要点一杯那个我特调啦，特调，来耗你的时间。特调。好啦，李宗勋特调嘛。对，哎呀，赞啊，酒精。不能开，不要开。怎么？什么什么？哦，我的跑车，超帅的真所谓三轮车，它跑得快啊！哎呀，还有刹车原厂卡缝那轮胎赛车胎吗？你去帮你的没关系，我看我超帅的把手怎么轻啊？不要玩了，我当刮伤好帅，超帅的这线条超赞的，你干嘛？你干嘛？你又拿刀子？说错了事到如今我又跟你说了啦。什么？其实我就是杀死黄文珍当年的凶手。等一下，你变成黄死狗。这种事情发生啊，哎呀，我现在不如就把你杀掉，以防后患。我谁啊？